老杨到处说，欢迎继续订阅转发我们的节目，点赞、留言、打赏。本节目是由美国阿提夫集团冠名赞助播出。今天的读报节目之前，扫二维码，了解一下我们的酒，了解一下我们的茶，欢迎选购，谢谢。今天读报节目，首先呢，法广，普京正在清理门户。末日将军苏洛维金被捕了，俄罗斯开始逮捕了末日将军苏洛维金，作为清洗瓦格纳精英的一部分。苏洛维金因为跟这个普里戈金的良好关系而闻名，在军队中也很有威信。英国金融时报今天6月29号引述了3位熟悉这件事情的人士说，苏洛维金是一名俄罗斯高级将领，跟瓦格纳的领导人叶夫根尼·普里戈金关系良好，他已经几天没有消息，并已经被拘留。那么这个消息看来呢，就是最新的一个进展。俄罗斯的资深的记者阿列克谢·维内德克托夫星期三说，苏罗维金已经3天没有跟家人联系了，他的保安也不做任何的回答。纽约时报，普京秋后算账，采取行动清算普里科金的盟友，谈的也是这个事儿。那么这个事儿就来讲了，对于俄罗斯的领导层来说，兵变的罪名落到谁头上事关重大，尤其考虑到普里戈金的一些重要盟友和同情者都在军方和政府的内部。苏罗维金将军的命运已经受到了莫斯科的高度关注。那么这个人到底有没有参与其间，或者他成了一个替罪羊，现在呢都还是未卜之数。参加普京在星期二跟俄罗斯传媒界人士的闭门会谈，加剧了外界对更广泛打击行动的预测。普京说，他展示了一切尽在掌握的领袖的姿态，说自己正在深入调查普里戈金与俄罗斯国防部签署的商业的合约。参加这个会议的报纸编辑康斯坦丁·雷姆丘克夫表示，在普京的描述中，当普里戈金在上周末发动为期24小时的叛变，他本人一直全程关注。他在叛乱期间，他1分钟都没有合眼。看来讲，普京这个事情不会那么容易的善了。普京已经试图证明他的一些工作都已经恢复正常，但在莫斯科，普京对叛乱长期反应的性质仍然令人琢磨不定。俄罗斯的精英阶层能在争先恐后的表中切割跟普里戈金过往任何的关联。还有一个问题，叛乱期间有谁为普京说了话，又有谁在保持沉默？莫斯科的人士分析，效忠的评分精确到以每分钟为单位，统计的星期六当天，俄罗斯各个州的州长公开支持普京信息发布的时间，列出了没有公开表示支持的21个人的名单。但是来讲，这位仁兄认为，这场流产的叛乱对俄罗斯来讲是好事，因为叛乱的失败强化了当局的形象，也给未来的叛乱打上一剂预防针。普京如今把重心完全放在向精英阶层传达我可以保护你们的信息，接下来会有一些非常强烈的行动来证明这一点，因为整个逻辑就表明这一次是彻头彻尾的叛国行为。那么这里问题呢，就是对俄乌战争、对俄罗斯内部的政局会有很多的变数。德国之声，欧盟召开了峰会，俄乌局势占先，中国战略靠后。因为这里面呢，由于俄罗斯的瓦格纳兵变打乱了原来的进程，中国的话题往后顺延。英国 BBC 谈到了中国大使傅聪说不反对乌克兰收复克里米亚，引起了欧洲舆论的热议。这个人呢，应该也是负责放风的这么一个驻欧洲使团的团长啊。傅聪说，我们尊重所有国家的领土完整，当中国和前苏联建交时，我们也是这么主张。这个表态
引起了关注。中国高级官员一般不会就俄罗斯吞并乌克兰领土发表明确的评论。这个呢，傅聪是在6月16号在布鲁塞尔2023年欧盟中国商会中欧商业高峰论坛的之后发表上述的言论。新加坡的学者庄家颖认为，这可能是不同的中国官员表达了不同观点，但鉴于俄乌局势的不确定性，可能是一粒试验的气球。由一个大使级的人发表这样的言论，意味着他将得到关注，但对北京来讲，他仍然是个足够低级的职位，可以进行貌似合理的推诿。傅聪的言论表现跟卢沙野不太一样。德国之声，德国的媒体认为中俄友谊的小船习近平失算了，但打了一个问号。这是德国的商报。德国商报的这篇文章叫做中国在同俄罗斯伙伴关系上失算了。那么指出，最迟到瓦格纳兵变发生之后，习近平可以看到跟普京并肩携手是个严重的战略错误。文章回顾了乌克兰战争爆发以来中国对俄罗斯在国际舞台上的支持，以及俄罗斯的军事上毫无建树之后，他认为战争持续的时间越长，以习近平为首的领导层就有一种不祥的预感。他们所期待的自灾难性的阿富汗撤军行动开始，就显现了西方联盟的瓦解并不会发生。相反，俄罗斯的侵略战争加强了西方的联盟，希望乌克兰战争会牵制阶级敌人美国注意的算盘也落空了。他说，北京不安地注视了西方和东方自由国家表现出的新的团结，以及坚决对俄罗斯制裁的坚定的决心。即使这会让自己本国人民承受痛楚，但是中国领导人越来越感受到，坚守跟俄罗斯的伙伴关系在如何损害自己的形象和经济利益这个止损的魅力攻势，至今没有得到任何的效果。最让他们感到不安的是，尽管俄乌战争还在继续，西方的联盟的注意力已经开始转向中国在台湾海峡的表现。中国领导人很不爽地观察到，在美国的保护伞下，涵盖澳大利亚、日本、菲律宾等国的印太地区的新的安全条例。中国还对北约和亚洲国家的新的伙伴关系做出敏感的反应，连日本也告别了二战以来遵循的和平主义对外的政策，北京日益感受到自己的围堵，恰恰就是让放在俄罗斯这个伙伴显然这个时候放弃是不可能的。中国领导层无法容忍在4000公里长的中俄边境出现更多的不安定的热点。什么一个不稳定的俄罗斯对中共来说是个噩梦，只有一个自由化的俄罗斯比这更可怕。基于北京痛苦地意识到，同普京的脆弱、俄罗斯的密切伙伴关系对中国的伤害甚大，也改变不了这个局面，改变不了。法国的报纸摘要，法国专家说，瓦格纳兵变引发北京对自身政权的担忧。文章呢也就谈到了最近的一个说法，就是秦刚和马朝旭，那么见了俄罗斯的副外长鲁登科，北京是冷冷的评论，双方对中俄关系和共同关心的国际和地区问题交换的看法。如此温和而疏远的表态，从莫斯科和北京之间无上限的亲密关系来看，是十分令人惊讶。那么这里面呢，就谈到法国的专家说，中国领导人之所以担心他的邻国所发生的事情，原因是他们担心自己的权利也会受到挑战，因为北京政权最关心的是如何保护自己的政权。瓦格纳的军事政变这个危机使北京意识到他自身政权的脆弱性，这里面北京的担心他在反西方战线上最佳盟友的脆弱性。中国网民也担心俄罗斯或垮台，让美国集中精力对付中国。这文章最后说，普京指责瓦格纳领导人叛国的新闻主题，曾经在24小时内被中国网民浏览超过23.7亿次，中国人很关心。华尔街日报，俄罗斯的动荡破坏了中国的全球外交的棋局。
俄罗斯的内乱和不稳为中俄关系注入了新的风险，可能给中国的全球舞台造成进一步的孤立。但分析人士说，即便俄罗斯领导层更迭，中国也不会放弃这个对抗美国的关键战略伙伴，因为中国还有更大的棋要下，一盘一盘很大很大的棋。美国之音，中国推出首部对外关系法，习近平要用法律的武器来对抗美国。这是1949年以来首次推出的对外关系法，试图以法律的形式确认习近平倡导的所谓的战狼外交。在北京跟华盛顿以及西方盟国关系陷入困境之时，强化中方对他视为威胁的行动进行反制的权利，特别是对抗美国的某些敏感领域对中国实施的高新科技的设备和产品的禁运。谈到了中美关系的恶化。那么这个中美关系的恶化，就中国政府在邓小平实施改革开放的几十年间，一直韬光养晦、埋头发展和闷声发财的策略。但习近平主政以来，中国的外交依仗其逐渐上升的经济实力，开始讲究有所作为，不仅“一带一路”计划扩充全球的政治、经济和军事能力的影响力，而且还极力推崇战狼外交。那么王毅说，这部法律是中国涉外法治体系建设的重要的里程碑。那么这个法律受到很多人的关注啊。那么赵慧生对 CNN 说，这是首部全面的对外关系法，它读起来更像习近平的外交政策的声明。华广，美国的财长耶伦希望访问中国重建联系啊。华广也说，美国指中国是全球最大的债权方。那么这个问题呢，美国在这方面的债权问题上也做了很多的文章。华尔街日报，美中 AI 芯片战之下，英伟达和中国都将遭受打击，这是呢可以想见的打击。华尔街日报还谈到，白宫说，美国专注于恢复在半导体生产行业的领导的地位。纽约时报，中国能借助出口走出经济的泥潭吗？北京这的权衡是否动用它作为出口国的巨大权力，是否稳定正在明显受到国内问题困扰的经济，尤其是房地产问题，以及这3年的严格疫情限制之后，消费者不愿花钱导致的消费支出的疲软。这个决定可能会在全球经济中引起反响，并且已经受到中国出口冲击的贸易伙伴中引发了反弹。中国有可能出现一波出口的热潮，但是一个国家要摆脱房地产衰退的通常的方式就是出口。中国的房地产问题根深蒂固，那么问题是出口能够解决燃眉之急吗？地方政府现在负债累累，在为居民提供医保以及支付公务员的工资和养老金方面已经很困难啊。中国面临一个实际的挑战，它在制成品方面的贸易顺差如此之大，相等于整个中国经济的1/10，很可能还很难再进一步扩大。根据联合国有关资讯指出，中国的制造业产出几乎占到全球的1/3，但是现在要进一步的增长，看来尤其的困难。中国最大的一些出口市场，在为对抗通胀加息之后出现疲软的迹象。亚洲自由电台注意到了香港的清真寺第一次升起了中国的国旗，回教徒说这会冲击神的地位，神的地位。纽约时报呢，袁立的文章，失业不婚无孩，中国上班族的35岁的魔咒。在中国，人们普遍认为，白领到了35岁将不可避免地面临职业不稳定的现实。这个魔咒认为，在雇主眼里，他们比应届毕业生更贵，而且不像应届毕业生那样愿意加班。35岁的魔咒成了中国互联网的热门话题。那么这个问题，35岁辞职显老，60岁退休显小。那么有人说，人生要远离房、婚、孩、车、赌，幸福、自由、时间全是你的。
就业竞争的压力也是中国年轻人推迟婚姻的原因之一。很难相信中国政府的就业的数据。中国政府的就业统计包括每周仅工作1个小时的人，按照这个低标准，今年大概的时间，城乡失业率只略高5%，比2019年好很多。未来几年将会是改革开放以来就业形势最严峻的时刻。到了2028年，社会可能积压5000万名左右的18到40岁的失业人员，而这将进一步引发一系列深层的危机，这是王明远的观点。那好了，中国的出生率已经降至1961年大饥荒结束以来首次出现的萎缩，这呢是中国的现实。好了，这我们今天读报的内容。第一，普京开始着手清算不属于绝对忠诚的政敌，这是短暂兵变之后必须的政治的清洗。简中媒体圈不断渲染普京和普里戈金联合正在下一盘很大的棋，这是纯粹是想象，显然把普京做了过度能力的描述的夸张。西方情报机构对俄罗斯最近情势的情报收集，显然有他们各自的路径，而下一步的真相的逐渐的回现，才是左右影响俄乌战争走向的关键。第二，俄罗斯内部变局对北京所造成的尴尬显而易见。习近平会否继续的一如既往支持普京？那么或中国是否会及时的采取政治的纠偏纠错，让自己在国际政治舞台上以及中俄关系问题上找到最符合国家民族利益的停损点？复冲有关克里米亚问题的放风，是北京某种立场调整的一个迹象。第三，美国的对华政策在合作竞争方面能有序的展开，对于可能需要防范的对抗也有自己的预案，在台海、南海高科技领域的限制，甚至做好了短兵相接的冲突的准备。北京也会采取以眼还眼、以牙还牙的针锋相对的对抗措施吗？那么最早的引爆点一般都会考虑是台海或者南海，那么究竟是南海还是台海，静观其变。第四，经济复苏受到了明显的阻碍，将使中国经济、中国政治、中国的政府在内部维稳和政治治理上增加更多的困难。经济发展可以化解诸多的矛盾，但迫在眉睫的是中国的青年人的失业率不断增长，外企的出走，民营企业投资信心疲软等问题。长久以往，社会的戾气积累到一定程度，仍会引爆。近期各种极端案件的发生，实际上就已经是对执政者一记警钟。老杨可以说，老杨到处说。Archive 为您的企业实现成功上市的梦想而存在。